我们现在准备去哪儿？当趟的一个集市。哦，对，就是每周日洛杉矶它都会有一个集市，然后去吃东西，狂吃狂吃狂吃，然后玩滑板。哦，对，我们还带了一个滑板。走，我们去找吃的吧，好饿。好爽！烤鸡肉吧。哟，不动了。人家要前后手架子摇，一直摇。不是这样。嘿。带了一只小狗狗过来，啊，有2只，好可爱。哇，它踩了我一下，哦，哎呦喂，尾巴啊！上天过。Superfine pizza menu. 不要。